就是不听，饮酒跳舞吃宵夜，每暗有细粮小吃，看阮佚佗到深夜。若予阮太太知影，安会无死命？这就是龙天来西啊！啊，你就甲我讲你龙天来西啊！每天有路通好行，不是西门町，就是大酒店，乌了批摊到遐。我一日太太哪知，阮囝开嘴叫阿娘。啥人会人了解？歹命到遐。哦，这首歌叫做《歹命到遐》啦。嗨，很有意思的歌词哦。怕小姐是着行，暗时欣赏像那小姐，半天过来行不听。太太哪知，阮爱来到头栽。有啥人会来了解？歹命到遐。哦，歹命到遐哦，真正足歹命嘞。若毋是酒家，就是有听啦。上惊去互太太知影，知影了后就无性命。